在我爸的病房硬承认你掏空公司的事，还想让我当坏人。得了！我拜托你别搁讲白贼好不好？无人会当证明你所讲的话是真的。我会当证明。代志拢已到这个地步啊！介绍。你莫搁一错再错啊！只要你召开记者会辞去总裁职务，我不追溯你的法律责任。好，我答应。3立台湾台29频道，炮啊声。最近有传闻，青天集团有人掏空，这件代志是真的。我要用最沉痛的心情，向大家说明，公开掏空我的幕后主使者，都是创办人的查某囝罗慧玲。赵启，你竟然敢公开这张贿赂，你到底还有良心无？这个罗慧玲小姐带警察局接受调查。我无时间跟你解释，我要送倒来去比。若是去比，咱就搁回去房间呢。我一定要甲倒来带进身躯比，这比任何代志搁重要。我无想要讨论啊，我只要比。是讲好要马上离开，想做我感觉我家己，而且我人共款。慧玲，你安尼是创啥？我要拜托你，陪我甲阮爸的公司摕回来。你现在是天宇身边最亲密，也是他最信任的人。只有你可以找到他犯罪的证据。不过我一定决定要离开伊啊！所以我拜托你，继续留伫你的身躯边，找到他犯罪的证据。